正月。现在是20了，不一样了。今天是3。这都是算好的，他到时候知道吗？到时候你给我说一下公式，怎么算的？就是查除以它每个是2毫米。啊？等一会儿，我计算一下。然后你这个什么直径的地方，当时它你直径这个你记住对。其他不用改了哈。这个不太好弄，最好是弄个卡扣，这点一点弄吧。这中间要是有跟一个螺丝上上也行。螺丝有点麻烦，我们就弄个卡扣就行。一卡就行。